来念台语囡仔歌。草莓仔公，草莓仔公穿红裤，赶牛去卖布，趁钱通娶某。新娘仔大巴肚，正月生查甫，二月生查某，拍东锣弄大鼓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宫飞黄》。宫飞黄，穿红裤，赶牛去卖布，赚钱可娶妻。新娘大肚子，正月生男生，2月生女生。敲锣打大鼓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